我们分头行动比较好。我去解除这座塔的魔法防御机制，你可以考虑用更直接的方式前进。虽然不用我提醒，但你还是要小心。我感觉到某种从那天起就没感觉过的存在。先生女士，欢迎光临我们的远距人，别说话，美猴王有计划，今晚有场猴人秀，怪怪人和怪怪秀。坏女巫她没那么坏，是另一个女巫先作怪。坏混蛋把猴人关起来，她不应该这样无赖。坐好坐稳放轻松，绿野巫宗上演中。凯菲拉，快下来，你这样到处乱飞就跟那些糟糕的猴人没两样。我们都应该体验一下飞翔。嘿，你觉得巫师有办法帮我们吗？当然了，亲爱的，不过最好还是把你那件旧长袍啊，有新朋友来拜访我们了。我没有朋友，只有你，加林德。如果你真的是我朋友，就叫猴人把这些入侵者赶走，这样我们就能赶快去见巫师了。我们一起就有无限可能，照我的方式做，人见人爱。你应该体验一下飞翔。太远了。还真是凄美。
在没有目标。太远了，我需要再靠近一点。你的进化开始了。进化一切，迈向光明吧，凡人。用火焰进化。正直的人无所畏惧。不需要目标。你们都腐化了，跟守护者一样。我们的老友就躺在里面休息。变成这个样子，真让我心痛。又睡了一年，不知道麦迪文到底会不会醒过来。我们的老朋友会做梦吗？他被困在噩梦里了吗？主人最近状况不好，这场晚宴应该可以帮他恢复精神。我要把你拖出去。晚宴，请穿正式服装。请勿打扰其他客人。我只是要休息一下。你太软弱了，控制你的魔法太多力量。
太远我离得太远了。我需要再靠近一点。欢迎光临展览。小秘书请讲。物品还没准备好。
反制策略。你已经可以在我外出时负责防御这座塔了。启动防御系统。我得记得经常帮你关机，如果太常用，你就会变得怪怪的。你已经引起了我的注意，飞龙。你会发现，我不像下面的村民那样容易害怕。你对秘法的涉猎已经太越界了，麦迪文。你所不能理解的力量已经开始注意你。你一定要立刻离开卡拉赞。你竟敢在我的地盘挑战我！就算以龙的标准来看，你的傲慢依然令人惊讶。有股黑暗的力量想利用你，麦迪文。如果你留下，悲惨的日子就会到来。动作要快，我们快没时间了。我不清楚你在说什么，飞龙，但你无理的行为威胁不了我。我不会轻易离开卡拉赞的。你让我别无选择，你如果听不进去，我只好动手阻止你了。他不该激怒我，我得先离开，去恢复我的力量。你做了什么，巫师？这不可能！我的身体在燃烧。难道我以后都只能任凭凡人召唤了吗？我们要化为灰烬。Yeah.
我要杀了你们！这就是我，我一生下来，在有意识之前就被污染了，邪恶的种子注定结出苦涩的果实。
我离得太远了，还要再等一下。那是没办法的事，我们努力过了，但我们都只是阴谋里的一颗棋子。我知道，都是循环，现在总算可以停止了。你那边完成了，但我还没找到方法来。我在这座塔里留下很多自己的碎片。麦迪文，我来打开通道。你在跟恶魔战斗的时候，我会切断这座塔和其他世界的连结。我们最好动作快。
虚空中的光，像灯塔一样指引燃烧军团。我们在燃烧军团的远征中吞噬了无数个世界，这座塔会把我们所有的世界连接起来。还剩最后一战，只要征服最后一个世界，伟大的计划就完成了。这座塔属于燃烧军团。我需要再靠近你。你不该反抗的，投降吧。我以前就说过，我不要那种力量。你已经具备你所需要的一切力量，卡德加，以你的精神和勇气，绝对足以胜任这个世界的守护者，而且会比我还要优秀。我不知道该说什么，麦迪文。别再多愁善感了，在我离开以前，听我说几句话。关上门比穿过门容易多了，但是有时候要踏进未知的领域，才能挣脱命运的束缚。我们眼前还有很多考验，再见了。命运的束缚，我得好好想想这是什么意思。勇士，下次再见。